伊朗政权正在垮台，中东局势巨变。这场由以色列主导、川普背后推动的新秩序清洗，不只让哈梅内伊濒临崩溃，也把中共和俄罗斯推到了墙角。就在此刻，中共副总理丁薛祥突然赴俄，普京亲自接见。这不只是中俄抱团取暖，更像是一次权力试探。习近平还掌不掌权，还值不值得赌？外界放风，普京与习近平将通话，但观察人士警告，这不只是外交礼节，而是克里姆林宫要亲自探底，习是否真的已经边缘化，中共政权是否出现空窗期。今天我们就从这场危机交织的丁薛祥赴俄之行，带你看清伊朗倒台的多米诺效应，川普与习近平之间的全球对决，以及中共权力结构可能正在悄然改写的关键瞬间。这里是希望世界要闻透视。丁薛祥19号到21号出席圣彼得堡国际经济论坛，是中共昨天释放的消息。丁薛祥是中共政治局常委、副总理，一度有传言说丁可能是习近平的接班人，不过其风头目前已被汪洋、胡春华等人盖过。这次去俄罗斯圣彼得堡应该没有什么特殊使命，只是应景，不要冷淡了中俄关系。俄国卫星通讯社6月17号引述普京助理乌沙科夫的话报道说，普京6月20号将与丁薛祥讨论俄中关系。时政评论人员岳山认为，最近传出习大权旁落，可能下台。一个自称与俄罗斯情报系统有关的社交账号又爆料，俄方收料指习健康有问题，部分中共高层已决定罢免他，而其亲信集团正在强力阻挠。克宫对此极为警惕，丁薛祥未必是接班人选，他去也没有特别安排，不是谁安排的问题。而普京要见丁薛祥，并不是因为丁有可能接习近平的班，反而是普京想探听中南海虚实。加拿大时政评论员丁律开指出，丁薛祥本来是江泽民的人，后来就是投入习近平，就是成了习近平的亲信嘛。他在这个过程中可能就是帮习近平全化呗。丁薛祥是想相位嘛，他想当权嘛，他就想去俄罗斯争取跟普京打交道，争取俄罗斯的支持呗。至于习近平支不支持他上位，这个就不知道了，因为还有陈麦尔呀、钱金林可以接班嘛。所以中国元老有没有选择他，这个就很难说。个人估计丁薛祥他应该很难上位，他的优势还没有汪洋跟那个胡锦华大，因为毕竟习近平现在说话不算数了，应该是能保命这位应该不错了。如果说是胡锦华呀、汪洋，他觉得摊子太烂了，就不愿意接手的话，他可能就是丁薛祥是上位了，也有这个可能。伊朗哈梅内伊政权正在崩塌，这很让普京焦虑。他在中东布下的棋子一个个被以色列拿掉。去年12月，叙利亚阿萨德倒台，最后投奔了普京。而今据说哈梅内伊也在打点行李，准备逃跑了，最后可能还会投奔普京。有评论嘲笑说，克里姆林宫成了垃圾收容站。然而普京对此束手无策。他在6月14号主动向川普请缨，要做以伊交火的调停人，但川普自己要来主导局势，碰了个软钉子。英媒 BBC 报道说，普京清楚中东局势拖得越久，他的损失越大。俄罗斯5个月前与伊朗签署了全面战略伙伴协议，但对以色列毫无办法。自媒体人、台湾资深律师童文勋说，以色列的雷霆攻势把普京和习近平都打懵了，一时来不及反应，哈梅内伊政权就遭到了沉重打击。英媒报道说，莫斯科除了在政治声明中谴责以色列之外，没有更进一步的行动，也没准备向伊朗提供军事援助。习近平就更惨了，他根本没有普京那种直接打电话给川普请求做调停人的勇气，只能呼吁各方努力促进局势降温。这微弱的声音立即就淹没在川普的喊话和以伊双方隆隆的炮火声中。伊朗是中共在中东的盟友，
去年倒台的阿萨德也曾是习近平隆重接待的贵宾。伊朗是中共主导的上海合作组织和金砖国家集团成员。在以色列雷霆打击伊朗之际，中共外交部发言人郭家坤17号只能口头呼吁对以色列有特殊影响的国家负起局势降温的责任。这个对以色列有特殊影响的国家明显是指美国，中共自己却是爱莫能助，从头到尾都插不上手，能做的只是呼吁对话协商与冲突降温。中共在以伊冲突中没有什么重要的戏份，是可有可无的角色，可伊朗却是中共一带一路的关键枢纽。一旦伊朗变天，中共经营多年的中巴经济走廊就会打水漂，中共在波斯湾、印度洋的能源和贸易通道可能会被切断。也就是说，伊朗是中共对抗美国的关键棋子。端掉伊朗哈梅内伊政权，美国、印度、沙特、欧洲倡导的印度、中东、欧洲经济走廊将会大行其道，把中共的一带一路挤到一边去。中共在中东局势已经是局外人，在川普主导的新秩序中更可能没有容身之地。这个时候，习近平和普京抱团似乎是唯一的选择，不然他连朋友都没了，所以中共可能还会加强中俄关系。美国资深评论人士兰树认为，中俄之间的这个联盟基本上是个战略框架的联盟，不是那么容易改变的。因为俄罗斯在乌克兰这场战争中，它一直是中共在背后支持它。中俄这种长期的战略框架关系是很难改变的。丁立开则表示，普京主要是想对付美国吧，他跟中共协调地上。如果说是伊朗政权垮台的话，对他俄罗斯可能很不利，因为伊朗在支持俄罗斯在打乌克兰战争嘛，他的很多无人机都是提供给俄罗斯的。如果说是伊朗政权垮台的话，他这一块的支持就可能就断了，也俄罗斯很着急。跟中国应该也是比较急的吧，因为毕竟伊朗是独裁政权，跟中国是同生共气的。他如果垮台的话，对中共独裁政权可能很不利。普京就想跟习近平抱团取暖，就是给国际上制造一种好像习近平还在掌权的那个架势。丁立开认为，如果伊朗有了原子弹，那威胁就大了。东北有一个朝鲜，中东再添一个伊朗，这世界就乱了。第三次世界大战很快就起来了。所以如果要根本上解决伊朗的核威胁，如果空袭难解决问题，可能需要美国出兵，但是这又不符合川普的个性，他不喜欢打仗，所以这是一个两难问题。如果伊朗挺过来的话，他可能会加速发展核子计划，那后果不堪设想。这有很多因素在里面，要看川普怎么选择，怎么做决定。如果川普想打，这伊朗政权可能就没了；他如果不想打，伊朗可能就是发展核子武器，对美国将来可能麻烦更大。美国是民主国家，允许各种声音存在，对不同的事物都有不同的看法，最后就看川普怎么定夺了。伊朗背后有俄罗斯跟中共的支持，中共应该不会停手在中东搞事，他就是想牵制美国的力量，不让美国腾出手来制约中共。无论如何，中共在中东局势上已经丧失了话语权，对哈梅内伊政权的覆灭只能做壁上观，100%成了局外人。这时普京放风将会和习近平通话，是及时雨，还是试探习近平的权力是否还安稳？这就不好说了。你又怎么看呢？请留言告诉我们。这里是希望世界要闻透视，感谢你的陪伴与思考，请订阅分享并打开小铃铛，一起在动荡中坚守真相，在黑暗中点燃希望。